今天给大家介绍的电影是一部来自英国的丧尸片《惊变二十八周》。影片的一开始，男主和他的妻子在一个废旧的仓库里，整个英国遭受丧尸袭击，只剩下他们几个幸存者，而这对夫妻的孩子也因为逃跑走失了。就在这时，他们突然听到一阵敲门声，打开门，一群丧尸冲进来，开始撕咬活人。他们见人就咬，但凡被感染的活人就会立马变成丧尸。男主撒腿就跑，抛下妻子，转眼间到了二十八周之后，一切都恢复了平静。由于隔离，丧尸们全部都被饿死了，而军方去把隔离区幸存的人们接了回来。而其中有一对姐弟经过研究，发现他们的瞳孔和其他人的瞳孔不太一样，这引起了女警官们的注意。而这对姐弟正是男主的孩子们。晚上回到家里，姐弟迫不及待地问男主，母亲到底是怎么死的。男主只好糊里糊涂地搪塞了过去。晚上睡觉的时候，姐姐二人十分想念死去的母亲，于是两个人一拍即合，决定到曾经家里找到母亲的照片。两个人骑着摩托车回到家里，当打开曾经母亲的房门时，却发现母亲正蜷缩在房间的一个角落里。就在这时，军方的直升机也赶来了，他们将母子三人接回了城市里。女警官发现其实他们已经被感染了，但由于身体里存在着有关于丧尸的抗体，所以并没有变成丧尸，这对于女警官来说是一个十分重大的发现。男主得知妻子回来之后，拿着自己的工作卡进入到隔离区，恳求妻子原谅，妻子也原谅了他，两个人开始热情的接吻。可是因为接触到感染者的唾液，男主很快成了丧尸，残忍的把妻子的眼珠子挖了出来，然后把妻子撕个稀巴烂，然后男主冲了出去，见人就咬。很快警方开始警戒，女警官找到这对姐弟，因为这对姐弟是研究疫苗的唯一希望。一个警官的爱慕者狙击手来找女警官，希望跟着他一块逃跑，可是女警官就告诉狙击手自己要保护这对姐弟。这个时候外面的情况已经不能受到控制，于是警方下令不再是有选择的攻击，而是见人就杀。狙击手、女警官和这对姐弟开始拼命的逃跑。这时狙击手接到自己兄弟小黑的消息，可以坐直升机逃跑，可是直升机并不能够容纳那么多人，于是小黑只能用飞机的螺旋桨人肉搅碎了追来的丧尸。四个人只能往相反的方向跑，但是却又看到警方散发的毒气烟雾，于是他们只能躲到车里。前来追赶他们的丧尸都被毒气毒死了，而此时军方也过来了。狙击手清楚地知道军方一定会毫不犹豫地杀掉他们，于是他下车推动车子，而自己却被警方打死了。女警官开着车子马不停蹄地跑，三个人想从地铁站逃跑，可是不小心摔了下去，女警官被丧尸咬死，只剩下姐姐和丧尸两个人。这个时候变成丧尸的男主突然出现，咬死了弟弟。姐姐勇敢地拿起手枪，勇敢地把男主杀死，可是她发现弟弟没有变成丧尸，因为他们两个人的身体中也存在着像母亲一样的抗体。两个人找到小黑，小黑带着两个人上了直升机，而影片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